这个里边是养蚯蚓的。对，这是养的是。当然常规的话，不要这样搞，就在这个基面养就行了。居然不用砌池子。不用，因为我是最主要是砌这个池子，就做到了个精准化养殖，我是做药。加工要成药的，但是一般搞的不要，就在这个果树行子下面，你实际上就果树闲的话就购买的蚯蚓，把这个牛粪啊这些杂草全部堆到那儿，叫蚯蚓吃，这个不影响。看，看，这么多蚯蚓呢？对，你现在这个你再过上20多天过来以后，整个满池子都是蚯蚓，满池子边上都是蚯蚓的。因为这个现在蚯蚓都在这个下面呢，就是我们每次施的时候，在这个表面盖20公分的这牛粪，蚯蚓就开始，蚯蚓全部在下面，下面，它从下面往上吃。这个我看这一块应该更多吧。你看，当然，现在闻起来稍微有点臭味，但是你过上1个星期以后，蚯蚓全部繁殖起来，你根本这个味道都没有了。你再看，你看这块这个土壤，你看，全部都有机质。你像这种机构，你别的那个土壤，你看就是像那个什么死人脸一样，那个什么板结那种程度，你看这个，是。蚯蚓粪就是搞无土栽培的，你再下来会活蚯蚓干什么呢？活蚯蚓我们加工成水溶肥和叶面肥。水溶肥呢就是耕湿，给期待化肥；叶面肥叶面烹食，就期待咱们现在常规的叶面肥。对，整个生产过程就是蚯蚓粪加蚯蚓水溶肥、叶面肥，完全可以做到就是零化肥去生产。然后实际上生产出来的产量和常规农业的产量是一模一样的。一模一样。对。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你看，它这个是猕猴桃树下面去养蚯蚓，通过那个养蚯蚓以后，变成的这个蚯蚓肥呢，又供应是上面的猕猴桃，把这个猕猴桃做成一个高品质的一个猕猴桃。这个猕猴桃这个口感咋样？这口感种出来？口感首先是香，自然的香味体现出来。猕猴桃呢，下来是甜。因为就是你有机肥生产出来这个都是最主要就是把自然界咱们食品那个营养自然的香味全部展现出来。对。香味特别浓郁，口齿留香。你这个猕猴桃卖多少钱一斤？论斤卖的话，一般都是在10块到15块钱之间。要比市场上那个贵了不少。要高2倍。高2倍，好2倍。好卖不好卖？相当好卖。我这儿你看，现在我这儿几乎就不用管。就都不用管。都是实际上都是老熟人，或者就是这个经常有些都是3、4年的。我这就4年时间，4年回购率的基本上达到70%。哟，这是你的猕猴桃。对，在这包装，这马上要发出去。你剥一个我看看。这行，你剥。当然这个有点不太雅观。没事。这个就是蚯蚓那个池子旁边长的猕猴桃，确实甜，真甜。这个香味也很足。对，你吃完以后，你看那个，等你把这个果子吃完，看嘴里边那个香味到你嘴里边流的时间有多长？你吃的别的果子吃完以后就没感觉了，就是光吃一口第一口香，后面就没味了。你吃一下这个味道。当然吃完你把那个果瓣别扔，咱们这些都是喂蚯蚓的，都是有用的。果皮也要喂蚯蚓。你别扔，这也是等会儿我扔到那里边去，咱们是喂蚯蚓。它这个是猕猴桃树下面去养蚯蚓。蚯蚓肥呢，又供应是上面的猕猴桃，把这个猕猴桃做成一个高品质的一个猕猴桃。这个根是扎进去的，你看现在就这样。这个猕猴桃根就已经达到这个蚯蚓池里面去了。这个池子下面是空的。你像这个猕猴桃这块，它基本上这个营养全部是靠这个蚯蚓这个粪的。全靠蚯蚓粪。几乎是不施肥。几时施肥就施的是我的水溶肥和叶面肥。真是。这是隔壁的，你看就是隔壁的和你隔壁的区别是在哪？我这个果子是大小比较均匀，
它这个大的大，小的小，然后还有一些黄化的，就是那个病害也比较厉害。就虽然是隔着这么一个小小的这么一个隔档，就完全都不一样了。不一样。这口感呢？口感没味儿，没有可比性了都。没可比性，没味儿。一个没香味不足，第二个就是那个酸甜味也不足。这从表面上来就是这个区别就在这儿。当然，就是从营养角度上来说的话，我们测出来我们的猕猴桃 VC 含量现在是166毫克，就100克鲜果子。到现在来说，我们是整个陕西果区产区，我们是唯一真正拿出来就真实这个 VC 含量的检测表的唯一一家。你像他那个猕猴桃产区大产区，他们现在就是说我们的 VC 仅仅说是含量就是在80到110多毫克，但是他们拿不出数据。因为他们也没办法测出来数据也不是很好，所以说真实的这一块儿，因为就是我现在用整个所有的肥料全部替代化肥以后，我不存在检测农残，我最主要检测的是营养。这就和别人就思考不一样。对，农残不用考虑了。对。很多人感觉很好奇啊，我们种这个大棚，为什么现在不使用这个发酵的动物粪便呢，包括秸秆做的有机肥呢？实际上我们现在不是不用有机肥了，而是用这种液体的有机肥。这个液体有机肥啊，也是这2年才开始有，是西北农林大学一个叫刘孙寿教授的他的一个科研成果。效果怎么样呢？你可以去我们大棚去看一下我们用这个液体有机肥和固体有机肥它的区别在什么地方。看我这个番茄，这是定植了整整20天，长势还不错吧？这个棚这个番茄呢，就是采用液体有机肥，只使用了1次了，在整个生长季节准备使用3次，每次呢液体有机肥是20升。和我们常规的自己发酵的粪便呢，一些秸秆那种有机肥的区别啊，很大的一个点在什么地方呢？土壤的病害没有了。这个是毋庸置疑，到现在为止我们一遍药也没有用过，长势非常非常好，没有看到一些常见的一些土传性病害它的发生。这个是那个常规的有机肥是没法比的。再一个呢，这个液态有机肥啊，使用起来也比较简单，就是你每次浇水的时候，然后你把这个液体有机肥加进去。这些微喷或者滴灌都可以，这就是明显的一个优势。还有一个好处就是用液体有机肥啊，它要比这个常规的有机肥能省很多的化肥。因为我们正常用的话，一般就是提前2天把我们需要充实的氮磷钾的肥料加到这个液体有机肥里面去。经过2天以后呢，这些化学肥料可以和里面的一些有机肥里面的一些物质去进行络合反应，把这些物质给络合起来以后，更利这个番茄它的吸收利用率。那么对于我们来说，我们只用以前70%的量，长势就非常好了。可能有些朋友问呢，这个液体有机肥，它是怎么做出来的呢？实际上，就是利用常规的动物粪便秸秆经过一些特殊的一些技术，把这些变成液体了。你看，我们每次用20升，这20升就相当于我们用固态的有机肥，它的1吨到2吨的使用效果，并且固态的有机肥，你今年用上去以后2-3年以后效果才能看到。但是你用这种液体有机肥的情况下，因为它是被作物变成小分子了嘛，可以直接被吸收，所以你用上去以后几天效果都能通过肉眼直观的去感受看到。